你觉得怎么样？有没有杰洛托那个 feel？ 大家好，我是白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期视频呢，我要给大家推荐一款我小时候啊，我当年十几二十年前，当时我非常喜欢的一款发型，也是我为什么喜欢留长发的原因之一吧。这款发型呢，就是半扎发，可以说既可以非常阳刚，也可以非常有文艺范儿。那时候看足球嘛，贝克汉姆就留着这个发型，《指环王》里面的精灵王子也是这个发型，帅哥都是留这个发型的。所以当时我也想留，种种原因吧，没有留成长发。现在终于可算圆了我这个梦了。比较火的一部美剧啊，《猎魔人》男主角杰洛特也是这个发型，他留出来就是那种非常 man、非常男人、非常阳刚那种感觉了。那么今儿我就来给整一个杰洛特的半扎发。在游戏中他是留着络腮胡的，整体看着年龄更偏大一些。而且我看游戏里面他留的长发是这种两边剃短的，只留上面，然后等于把上面那头扎起来。美剧里面的杰洛特他是留的是全头，而且头发更长一些，跟那个精灵王子的感觉会更像一些。我现在两边剃短那个造型是不可能了，咱就按照这个美剧里面杰洛特里的造型去模仿一下。那就给你们演示一下他这个半扎发是怎么扎的吧。我是刚洗完的头啊，很柔顺，有没有？这里我手上有三种，分别是不同粗细、不同长度、不同松紧度的三款发绳。半扎发因为它只是扎你头顶还有两侧部分的头发，不用选择那种特别，比如这种特别长、松紧度特别松、有点松这种适合扎那种整骨的，特别粗又粗又长的这种也不太适合。这里呢就适合这种稍微短一点，然后弹性稍微大一点的这种。就把上面然后再加上两边两侧的头发扎过去，不要扎成丸子，就扎成一个辫子的样式就可以了。也记住不要扎太紧啊，会显得特别塌也不好看。这里要刻意的还要把它弄蓬松一点。正面扎完就是这个样子，不要扎得太紧，头顶有一些蓬松度。如果你扎得太紧，就是现在这样，是不是没有刚才那样子好看？往前这么压一压。12 seconds later， 然后胡子今天我已经处理过了，我没有把它全剃光，我是用最短的那个卡尺，用胡须剪器把它整体过了一遍，就留下了有一点点胡茬那种感觉，可能跟电视版的杰洛特更相近一些。怎么样，现在是不是也有那味儿了？杰洛特他是白头发，咱们也得模仿到位。来，那咱们先来染个头吧。我是在淘宝上买的这个染头发的膏，试试看怎么样。特别黏的感觉，哇，看我的皮肤都染白了，整体就糊上去吧，不会踩雷了吧？为了效果能好，没办法了，这就是为了艺术而牺牲嘛。记住这一点，您不得赶紧来个一键三连吗？还在等啥？同时，它也是一款发胶发蜡，洗不掉那可就傻逼了。我操，一直得顶着一头白毛啊。2000 years later。You just let the girl go. I will kill her. I will kill everyone here until Strikable comes down. Leave Blaviken. It's not too late. Magic doesn't work on me. Silver does, though. Silver is for monsters. Eventually. 那最后再盘点一下，其实我觉得这个造型呢，带点颜色还是更有那个 feel 啊。只不过这次这个染料，这个发蜡有点拉胯，质量实在是不咋地。抹上去以后呢，抹得很不均匀，而且染的颜色到处都是，也很难擦掉啊。最关键的就是抹上去以后呢，这个头发全都粘到了一起，就跟胶水一样。我想扎一个半丸子，扎一个辫子实在是太费劲了，因为头发很难把它扯开嘛，粘在一起。我都不知道这次弄完以后要掉多少根头发。说实话，这个发型看起来虽然比较简单啊，但其实你要真的想把它扎好看，还是有一些小技巧在。比如说我刚才说的发绳的选择啊，发绳的粗细，发绳的这个弹力。那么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下期我介绍另外一个经典的这么一个角色他的造型。好，那咱们下期见吧。